旅美作家余杰发表卑贱的中国人新书，余杰应邀出席一场从刘晓波的词看中国的野蛮与卑贱座谈。余杰表示，自己这本书是向博洋丑陋的中国人致敬。尽管40年前后时代背景不同，但是台湾是否能就此摆脱关于中国人的文化认同，余杰保持存疑态度。特别是在这个年轻人心目中，所谓的这个天然毒已经，可以说90%多的台湾的年轻人都认为自己是台湾人，不是那中国人。但是这种身份认定还是一个国家的这法律的这意义上的，而在这个文化上是否断绝中国的2000年的这个专制独裁的这个文化，我个人是打一个问号的。余杰感慨，中国几十年已经成为庞大怪兽，不仅是大陆的内政问题，跟台湾国家安全息息相关，但是台湾社会却还沉浸在小确幸、小清新的社会氛围中。浅浅的一湾这个海峡，这隔开的那么庞大的那中国，已经变成一个怪兽一样的这个中国，好像大家觉得，在中国发生的这些事情跟我们没有关系，然后只要有那美国的航空母舰在那里，我们就很安全了。但是这个安全是不是那个真正的这个安全，我个人是打一个问号的。主流出版社总编辑郑超瑞有感而发表示，不久前台湾在暨南教会举办刘晓波追思礼拜，却受到许多台湾学者质疑。网络上和身边不小的声音都认为，刘晓波是中国人，跟我有什么关系？如果说在台湾帮刘晓波举行那么正式、那么盛大的一个追思会，那么就代表说，就跟国际间传递一个讯息，就是说，其实台湾跟中国更是一个国家，不应该成为顾忌的顾忌，那个我都应该要放下。台湾教授协会副秘书长陈立甫对于台湾区分刘晓波为中国人而默不作声提出质疑，他认为我们不是该先从人而不是考虑中国人的立场来声援刘晓波受到的残忍对待吗？会不会说哦，因为他中国人受害，你出生你就是中国人援助他，所以你不要做中国人，所以你不要出生，那个是因为你没有把自己讲清楚，其实会有这种担心，不就是因为自己在模糊吗？立场偏向台独的郑超瑞指出，有些读者一看到书名有中国人就不买单，但是他认为不管你把中国看成什么样的定位，关于自由民主的普世价值对于出版而言还是相当重视的价值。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黄春梅台北报道。